第61集，梦中惊醒。冰雪美女冷笑一声，她口中发出了一声低吟，随即那冰山破裂了，只见那硕大的脑袋已经是完全钻了出来，随后是一条满是冰雪晶体一般的鳞甲的硕大的东西出现了。看着那足足有小山大小的东西，额头怪角，庞大的身躯，周身都是冰雪寒气笼罩，立照有一辆马车那么大的怪物，身后还有两个忽闪忽闪的翅膀呢。这就是这个世界的龙吗？罗兰帝国的历史上是曾经有一位杰出的皇帝说过，帝国法典神圣而不可侵犯，在帝国的疆域里面，人人都必须严格遵从帝国法典的约束。那位皇帝后来缔造了罗兰帝国历史上最辉煌的一个时代，那个时代以法律严明，以帝国统治稳固而闻名。然而呢，也同样是那位皇帝，据说他在留下那脍炙人口的名言的同时，私下里又补充了一句话。当然，那句私下里流传的话是没有记载在任何官方文件里的。但是这句话通过很多的渠道被披露了出来，也是广为流传。那话是这么说的：任何人都必须遵从帝国法典，但是有两个例外。第一，是皇帝本人。皇权在某些时候是可以凌驾于法典之上的，而另外一个例外的就是魔法师了。强大的魔法师往往具备有超出凡人太多太多的能力，当这种能力到达了一种极致的时候，甚至能移山倒海，甚至可以改变一个国家的命运。现在文献记载中，那些实力强大到了一种让人甚至连仰视都无法仰视的时候，在凡人看来，那几乎是一种接近于神灵的存在了。那些强者们可以挥手之间就移平高山，填平大海，可以召唤暴风冰雪，也可以用烈日将平原烧灼成干旱的沙漠。他们可以挥手之间就毁灭千军万马，也可以制造出一场足以毁灭一个小国的灾难。对于这样的强者来说，世俗那些个法典显然是无法约束他们的，而让那些动辄可以毁天灭地的强者们来遵从世俗的法律显然不太现实。即使不算那些传说之中拥有接近神灵一般威力的传奇强者们，就算是一些普通的魔法师之间的生死决斗，也足以掀起一场小型的灾难了。这样的灾难足以毁掉一座城市。有历史记载，在这块大陆还没有统一的时候，那是一个战乱而黑暗的时代。往往两个魔法师的决战甚至都可以直接灭掉一个城邦。而在这块大陆统一成一个强大而完整的罗兰帝国之后，大规模的战乱消失了，魔法师层面的战斗也渐渐地减少了。就算是如此，在罗兰帝国的历史之上，也不乏有一些魔法师私自决斗的时候，顺手毁灭掉一两座小城镇的记录。可就算这样，帝国法典里也不曾对魔法师做出类似于什么不允许在公共场合决斗的律法。对普通人倒是有一些不允许在公共场合械斗的法规，但是魔法师不在此列。甚至就连魔法公会也仅仅只是要求魔法师们尽量地减少在人员密集的地方解决私人恩怨，也仅仅是要求而已，并没有做出什么硬性的规定。甚至于魔法公会和帝国达成的协议是，任何一位中级以上的魔法师，即使是他罪大恶极，除非是触犯了叛国的重罪，否则的话，如果要对一位魔法师定罪或者是惩处，
那么必须要由帝国官方、魔法公会还有光明神殿三方联合审判才可以。否则的话，帝国官方无权抓捕或者是定罪任何一位中级以上的魔法师。在帝国的数百年历史上，还从来都没有一位中级以上的魔法师是因为触犯了法律而被帝国惩处的记录。这些都毫无疑问地表明了魔法师这个群体确实是凌驾于普通人之上的。一个拥有超凡本领的，同时还可以驾驭法律之上的，并且行事好坏几乎可以全部凭自己喜好的，而且几乎可以不受约束的群体，在普通人的眼里，魔法师就是这样的存在。所以向来只要提到魔法师，他们都是带着敬畏的态度的，在这里畏惧的成分要占的比例更多一些了。几乎半角城的居民们在这天晚上都是被巨大的动静从睡梦中惊醒，那剧烈的震动让很多人从梦中惊醒过来，甚至从床上摔下去，头顶上的灯晃动得厉害，家里的木板门发出咯吱咯吱的响动，无数人惊恐地醒了过来，却发现在剧烈的震动当中自己甚至连站都站不稳。人们惊慌失措地从房屋里面奔走出来，却发现原来应该是漆黑的夜晚，天边却是有耀眼的光芒闪烁。那巨大的光团忽隐忽现，甚至远远还能听到某种也不知道是什么猛兽发出的让人从内心深处感觉到恐惧的嚎叫声，一阵一阵一波一波地从城外传来，一切就仿佛是某种不知道的可怕灾难。地震加上那天边的火光，还有那些个让人心中发寒的吼声，半角城的居民们开始恐慌了。最让人惊吓的是，在一阵震荡传来之后，剧烈的地震甚至让北边的城墙都坍塌了一段。城墙崩塌的声音让人们开始在城中盲目地奔走起来，而远处呢，仿佛就在半角城半角山的方向，大家甚至用肉眼就可以看到两个硕大无比的光团，一个是银色的，一个是火红色的，这两个光团凶猛而激烈地碰撞着，碰撞的次数越来越频繁，而每一次碰撞激荡出来的光芒几乎能把黑夜照亮，就连天上的月亮都失去了光彩了。伴随着剧烈的光芒，还有那一阵阵沉闷的轰鸣之声，那轰鸣声让人听得心惊肉跳的，一下一下的都仿佛重锤狠狠地砸在人们心上。同样陷入恐慌之中的还有城中留守的很少一部分地方守备军的轻步兵，这些个负责守城的士兵们面对慌乱的半角城居民却是无力维持秩序，他们的人手太薄弱了，而且内心也同样害怕。最可怕的是，消息终于传来了，有人跑到城外的守备军营去求救了，可是忽然惊恐地发现，守备军营里面留守的几十名骑兵也都受伤晕倒在地，就连在当地颇有名望的斯潘骑士此时也是身受重伤，军营里面也是一片狼藉，还有未熄灭的火仿佛刚刚被什么人袭击过了一样。第62集，圆坑。恐慌的人们开始朝城外拥挤了，还有人惊慌失措地登上了高处。就在此时，一声仿佛闷雷一般的声音从半角山那个方向传了过来，随即是一连串的犹如夏日暴雨里的雷鸣一般的响声。山塌了，半角山塌了！不知道是谁第一个从高处惊呼出声，随即呢，这个让人恐慌的消息迅速的在人群里传播开来。的确，半角山塌了。
远远的曾经站在城墙上能用肉眼看见的那座小山，那座当地著名的绊脚山的山峰，就在人们惊恐的视线之内轰然倒塌下来，整个山峰仿佛被什么东西直接震散了一般，就仿佛不是一座山，而是一个沙堆，一下子就轰倒了。远远的，那猛烈的强光甚至就连几十里外的人都能清楚地看到，而还有眼力比较好的人似乎能看见那强光之中有两个奇怪而硕大的影子在飞舞。对于绊脚城的居民们来说，这恐怕注定了是一生都难忘的一夜，因为那不知名的恐慌笼罩之下，他们几乎是在渴望一样的心情下盼来了天明。当天边终于绽放出了一丝朝阳的光芒的时候，那让人心惊胆战的轰鸣声，还有那些凶猛闪现了半个晚上的强光，才终于消失了。足足等了有一个多小时啊，确定了仿佛这场不知名的灾难好像真的已经结束了的时候，人们心里的那颗恐慌的心才渐渐地安定下来。昨晚半夜就被城里跑去守备军营里求救的士兵们救下来的斯潘骑士等人终于也醒过来，还有罗伯特等人，他们在魔法师的强大威力之下几乎毫无反抗能力，就被击晕了。随后那冰雪美女的魔法整个大厅都被他弄塌了，当时被冰雪美女击倒的人们还有几个又被坍塌的房屋砸伤了。最先从救护中醒来的反而是女骑士若琳。若琳因为在白天的战斗里受伤了，失血过多，她晚上一直在休息，而且索尔斯克亚还给她用了一些促进睡眠的药物，结果并没有在晚上袭击中受伤的若琳，她却最早醒来。他还是因为失血过多而非常虚弱，毕竟损失的血液不是短时间内可以补充回来的。而随后醒来的便是罗伯特骑士了，接着是斯潘骑士，然后是罗林家族的护卫们，几个人在发现了自己的小主人和那个可怕的女袭击者都不见了之后，所有人都慌了。向周围的人了解了情况之后，受伤的罗伯特不顾身上被灼烧的伤势，立刻强撑着伤体，带着几个身上稍微受些轻伤的手下备车前往绊脚山了。斯潘骑士得知了罗林家这位小少爷不见了，也是顿时如万丈深渊一般一脚踏空啊。他伤受得很重，无法动弹，只能下令守备军中还能动弹的人立刻跟罗伯特前往绊脚山。因为据居民们的说法，昨晚很有可能那个可怕的女袭击者跑到了绊脚山去。同时的斯潘骑士立刻派人快马加鞭离开了绊脚城，前往守备军春季操演的地点求援，同时把绊脚城发生的一切立刻向里尔省的总督府汇报了。不说斯潘骑士如何为自己的前程仕途而担忧，只说罗伯特骑士强忍着伤痛，乘着马车带着人来到了已经是一片废墟的绊脚山，随车同行的还有若琳女骑士，而面前的场景却足以让最最冷静的人都瞠目结舌。这些人都来过这儿，就在一天之前，他们还曾结队在这里搜寻魔兽来着，足迹甚至踏遍了整个绊脚山。昨天来的时候，这里是一座帝国南方地带典型的丘陵山峰，连绵有三四里的山体，覆盖着郁郁葱葱的树林，整个山体有一个 U 型，最高的一座山峰就在中间，站在山峰之上可以俯瞰到远处的绊脚城大体的轮廓。可是现在呢，被人抬下马车的罗伯特和若琳张大了嘴巴，瞪圆了眼睛，几乎不敢相信面前的事实。老天，如果这是一个噩梦的话，那么快让它结束吧。
尽管同行的一位本地的守备军赌咒发誓，这里绝对就是绊脚山，或者说是绊脚山从前所在的位置。可就连这位赌咒发誓的士兵自己都满脸茫然，眼神里面带着惊恐。面前的绊脚山，不，应该说已经没有什么山了。面前的是一个目测看起来直径足足有3里宽的巨大的圆形大坑。绊脚山呢？山到哪儿去了呀？这个问题在每个人的脑海里面转动着。马车就正好停在了那个圆形的巨坑边缘，罗伯特只觉得自己全身发寒，看着眼前让人震惊的奇异景象。这个圆形的巨坑仿佛是经历了某种剧烈的爆炸所留下的，很可能在骑士的猜测当中，恐怕整座山都是爆炸里面被炸没的。圆形的巨坑边缘散落着各种各样奇怪的大小不等的石头，地上是厚厚的沙土，原本的泥土地面早都已经不见了。而这个硕大的圆形巨坑周围的地方还稍微浅一些，越往中间越深。更让人惊恐的是这个圆坑里的样子，那么大个圆坑，就仿佛上天的神灵用一把无形的笔将它分成了两种截然不同的样子一般。以圆坑的中心为界，左边半边坑里面是一片厚厚的寒冰，地面上那坚硬的寒冰仿佛是万年累积出来的一样。那厚实而坚硬的寒冰，还有地面上的铺盖的寒霜，将这半个坑里所有地上一切都冻成了银色的世界，就连石头的表面都覆盖了一层冰晶。而右边那边的坑则完全相反啊，如果说左半边是冰天雪地的话，那么右半边仿佛一片沙漠热带一般。这里仿佛每一滴水都被烧干了，地面上分布着细碎干燥而坚硬的沙粒，而一些没有被沙子覆盖的地面上也是明显因为太过于干燥而皲裂。在这里仿佛一滴水分都找不到，就连石头都仿佛是被烧得裂开的模样。这么一个巨大的圆坑，一左一右完全两种相反的模样，让人们的心中惊恐甚至多了几分莫名其妙的震撼。罗伯特毕竟是一名性格刚强的骑士，他最先从震惊当中清醒过来。第63集，坠落。罗伯特骑士沉着着脸分析着，我猜这里昨天晚上肯定经历了一场激烈的战斗，这种战斗的层面是我们这样的水准所无法想象的。那位叫薇薇安的女魔法师也不见了，想必昨晚一定是她和那个女袭击者在这里大战了一场。这些事情我们可以不用去管，我们的问题是小主人现在在哪里？他不在军营里，我们被救的时候他就已经不在了，那么他一定是被对方劫持了，甚至可能……剩下的话罗伯特就没有说了，毕竟连一座山都被凭空弄成了坑地，魔法师的战斗威力如此强悍，那么弄消失个把人也应该不算什么吧。罗伯特的脸色难看到了极点，不过他还是意识到了自己的职责，毕竟他已是己方所有人现在最高级别的首领了。此刻不能够让部下们感觉到丧气，罗伯特一咬牙说道，情况或许也没那么坏，或许主人他自己逃开了，也或许主人被魔法师劫持了，不管如何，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把主人找回来。骑士立刻下达了两个命令，第一，还能行动的人立刻四处搜索，第二，立刻派人回到科特行省罗林平原的城堡去送信儿。事情已经超出了罗伯特骑士这些人的控制范围了。这位小少爷现在到底在哪儿啊？这个问题每个人都在心中思索着。那么杜维现在到底在干什么呢？
杜维这会儿啊，正在做着一件从前连做梦都不敢想象的事儿。他在骑龙。没错，这会儿杜维骑在一条龙的背上，翱翔在天空当中，周围的风吹得他几乎睁不开眼睛，他也只是勉强用衣服包住了头，他的双手用力地抓在龙背上凸起的鳞片上，看着身下那庞然大物飞快地在云层之中穿梭，脚下是茫茫的云海，这种感觉让杜维内心忍不住有一些想兴奋地大叫了。请别抓他的鳞片好吗？旁边传来了薇薇安可怜兮兮的声音，女魔法师虚弱地趴在龙背上，她的身体紧紧地贴着龙背，那张秀气的小脸早已是惨白如纸一般，显得虚弱无比了。眼看着杜维死死地抓着自己这条龙的鳞片，女魔法师的心中不禁有些心疼呢。他会觉得不高兴的，龙是一种骄傲的生物，我的这头烈日还是一个孩子，他不喜欢别人抓他的鳞，不抓他的鳞片，我还能抓哪里？杜维皱眉，他刚一开口，风就灌进了他的嘴巴里，呛得他连连咳嗽。他赶紧低下头去，转头看了女魔法师一眼，这么大的风。不找个地方抓紧了，掉下去怎么办？不抓他鳞片也行，先摆脱了你那个可怕的姐姐的追杀，等到了安全的地方下来，我给他做一个缰绳就是了。缰绳？万能的神啊，请您宽恕可怜的小薇薇安吧，也宽恕这个可怕的家伙吧，给一头龙套上缰绳。神呢？难道他认为龙是可以随便骑的生物吗？这个时候，身下的这条全身赤红的巨龙忽然发出了一声悲鸣。杜维的心里面就是一惊啊，他喝道：不好，你的龙好像不行了。薇薇安的心中也非常难受。烈日，他还是一头幼龙，他刚刚受了伤，又要背着两个人，他。这头全身赤色的巨龙，左边的翅膀上赫然有一道触目惊心的伤口。这样的伤口使得这条龙在飞行的时候，半边翅膀扇动有些不太灵活呀，而身子飞着飞着也不禁有一些往一侧歪下去了。杜维喝了一声：快想想办法，否则我们两人都要摔死了。我的东西都被你敲诈走了，我也没办法。薇薇安也是吓得说不出话来，她的大眼睛里转动着泪花，忽然放声大哭起来。这个时候哭起来居然不结巴了。杜维差点被这个小傻妞气得从龙背上掉下去，这个时候他居然像个小孩子一样的哭起来，喊他爸爸妈妈。他沉着着脸，连连的喝骂几声，可就在这个时候，身下的这条龙终于承受不住了。他可是激战了整整半夜呀，原本就耗费了几乎全部的魔力，最后还受了严重的伤。带着主人逃了这么久，背着这两个人翅膀还伤得不行，现在已是到了极限了。只听他悲鸣一声，杜维就觉得身子猛地一沉，这条巨龙已经从半空中一头栽下去了。妈的，快想想办法，你的龙不行了。妈妈妈妈妈妈，哎，别哭了，再哭我们都要摔死了。妈妈，快来救救可怜的小薇薇安吧。当杜维醒来的时候，感觉到自己的脖子都快断了，只是下意识的动动脑袋，就感觉到脖子疼得很是厉害，脑袋里面终于有了一丝清醒的意识。
杜伟感觉到自己的身体贴在冰冷的泥土地面上，脑子里面的意识一点一点地回来了。杜伟确定自己还活着，他没敢乱动，先是静静地躺着，确认了一下自己的手脚还有身体的各个部位有否受伤，然后他才一点一点地挣扎着坐起来。脑袋还有些晕，只记得晕倒之前最后那记忆是那条龙承受不住伤势，终于从半空中跌落下来，而那个小傻妞呢，似乎都没有一丁点八级魔法师强者的风范，居然在危急的关头像个小女孩一样的哭着喊她妈妈。最后的关头还是那条龙自己奋起了余力，拼命地扇动着翅膀，努力地维持了一点点平衡，但是他还是无力支撑，只能背着他们两个人以极快的速度俯冲着朝着地面来了。后来杜维的脑袋里面就只剩下片段了，坠落、巨响、树林。用力地揉揉眼睛看着旁边，杜维叹了口气，那头巨龙就趴在距离自己不远的地方，地面上有一个大坑，原本这里是一片树林的，那头龙坠落下来将不少的树都砸倒了。此刻它安静地趴在地上，龙鳞确实很是厚实，身上倒是没受什么伤，只是翅膀上那道伤口看上去似乎又严重了些，大概飞行了太久，伤上加伤了。本集第64集，魔法失灵。现在这一头巨龙在沉睡，它全身赤红色的皮和鳞片都隐隐地散发着淡淡的光芒。这么近的距离看着一头龙，即使它睡着了，杜维也能感觉到这庞然大物给自己那种强烈的压迫感。或许这就是所谓的人类对危险生物天生的恐惧感吧。龙的呼吸声好像是暴风骤雨一般，他口鼻之中甚至还往外冒着黑色的烟雾。想起了昨晚那场激烈的大战，杜维忍不住心中有些兴奋啊。能亲眼目睹到那种激烈程度的大战，杜维实在是大饱眼福了。这可是活生生就发生在眼前的。可比前世看那些个电影特效要真实太多了。虽然最后很是不幸，被那个冰雪美女说中了，薇薇安是个善良的小傻妞，因为担心战斗会伤及无辜，消耗了好多的魔力弄了一个转移魔法阵，把战斗的场地转移到了城外远处的绊脚山去了。虽然这么做能救很多很多人的性命，但是也同样耗费了大量的魔力，薇薇安在战斗之中果然不是她姐姐的对手了。开始的时候，两个强悍的魔法师都用魔法驱使巨龙战斗，一条火龙一条冰龙打的是旗鼓相当的，但是到了后来，薇薇安的魔力明显不支了，这才败下阵来。这个小妞也算是善良的过头了，就连逃跑都没忘记拽上她一起，也算是一个非常有良心的小女孩了。而且昨天晚上他也算是救了杜维那么多手下的命啊。现在想起来，杜维对他那么凶，似乎也有些不对。叹了口气，杜维看了一眼趴在身边不远处地上的薇薇安，这小傻妞躺在地上，闭着眼睛，长长的睫毛下，眼皮子轻轻地眨动着。幸好，身上好像没什么伤，呼吸还算均匀。杜维走了过去，轻轻地拍了拍他的脸，小魔法师在睡梦当中却是撇了撇嘴巴，口齿含糊不清地喃喃说道，妈妈，爸爸，我是可怜的小薇薇安啊。这小傻妞睡着了说话倒是不结巴呀，还是个孩子呀。杜维笑了一下，他此刻大难不死，对这个小傻妞也多了几分感激，又拍了拍她的脸颊，然后低声说着，喂，醒来了，快醒来吧。薇薇安终于迷迷糊糊地睁开了双眼，
当他第一眼看见近在咫尺的杜维的脸的时候，他陡然惊呼一声，身子立刻就弹起来，然后一双小手紧紧地抓住自己衣服的领口，飞快地把身子往后缩过去，那双大眼睛更是瞪圆了看着杜维，好像生怕杜维要欺负他一样。杜维看见了这小傻妞这副模样，不由得有一些失笑，稍微退开一点，苦笑一声，魔法师阁下，你终于醒了，现在我们的处境可有些糟糕啊。薇薇安摇了摇头，他终于清醒过来，忽然大叫一声，我的龙。他一眼就看见了不远处沉睡的赤焰龙，跳了起来，飞奔着就跑过去，一把扑在了龙的爪子上，眼睛里大滴大滴的眼泪滴落下来。我的烈日，烈日，老师送给我的烈日啊！说着，他看见龙身上的伤，薇薇安立刻就从袍子里翻了起来，只是翻了一会儿，却是翻出了他那个空空的行囊，里面的东西早就在之前被杜维敲诈一空了。一点魔法材料都没有了，薇薇安无奈之下立刻张开双手，一连串的咒语飞速地在口中吟唱出来，随即他手中一丝淡淡的乳白色的光芒散了出去，只是这一丝光芒暗淡之极，就连杜维这个不会魔法的人都能看得出来，薇薇安施展的这个魔法似乎有些不对劲儿。他也是愣了一下，深深地吸了口气，表情严肃了很多，这次口中一字一字的用缓慢低沉的声音再次吟唱了一遍咒语，他的手里面白色的光芒稍微强烈了一点，那白色的光芒之下，巨龙的伤口稍微一点点的愈合了，这仿佛是一个魔法的愈合术，只是呢，这白色的光芒终究还是太过弱小，只能笼罩到薇薇安手掌周围一丁点的空间而已。相比体积庞大的巨龙，这么弱小的愈合术那实在是远远都不够的。而且薇薇安的这个愈合术只足够把巨龙爪子上一个跌落时候划破的地方愈合一小半。薇薇安晃了晃身子，面色苍白坐在地上。他用力地摇晃了一下脑袋，看着空空如也的双手，仿佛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我的魔法不灵了。你说什么？魔法不灵了。不灵了？杜维有一些意外啊。他还指望着女魔法师赶紧治好这条龙，大家好离开这儿呢。周围都是寂静的树林，也不知道这是个什么鬼地方，当初逃命的时候趁乱跑的，也不知道朝哪个方向，糊里糊涂的就飞了小半夜。杜维小心翼翼地说道，你是不是魔力消耗完了，精神力不足，你先冥想一会儿，补充一下魔力吧。不是的， 我能感觉到自己的魔力，就是施不出魔法。这一下杜维也愣住了，想了一下，杜维皱眉说道，你的魔法不灵了，你试试看其他的魔法呢。随后薇薇安立刻尝试了几下，可是尝试的结果让两个人都大失所望，也不知道是因为什么原因，薇薇安的魔法能力忽然一下子倒退了无数倍，他施展的各种魔法，比如火系魔法，他最多弄出一两个火球就累得半死了，而其他的呢，诸如闭焰移动等高级魔法根本就施展不出来了，即使是那种低级的魔法也都用得很是费力，往往耗费了大半精神力，却只能释放出一个最最低级的魔法，而且威力还至少减了一半。薇薇这次真的吓呆了，他从小唯一的天赋能力就是魔法，他能倚仗的所有依靠就是这身超凡的魔法能力。可是现在呢，一个强悍的魔法能力居然十成消失了九成九，这如何不让这个女孩恐惧呢？
他瞪大了眼睛，久久的一个字儿都说不出来。杜伟也是有一些惊讶，只是百思不得其解，最后只能归咎于在大战当中，这小傻妞或许中了那个冰雪美女的什么魔法，又或许受到了什么伤。本集结束，记得点赞。第65集，闯大祸了。薇薇安没了魔法能力，顿时原本就比兔子还小的胆子，现在最多只有老鼠般大了。他甚至连一句完整的话都不敢说了，凄凄哀哀地看着杜威，满脸都是恐惧，吧嗒吧嗒地掉了会儿眼泪。杜威无奈，只能温言安慰他两句。你一定是受伤了，或者是你的姐姐对你下了什么魔法。没关系的，你的魔法实力那么强，总有恢复的时候。你不是还有一个很厉害的老师吗？你的老师一定有办法帮你恢复的。提到了老师，小薇薇安才终于安定了几分。似乎他内心对自己的老师极度的崇拜和信任，他立刻站起了身。我要回去见老师。好，我也要回去了。不过我们要小心你的那个姐姐啊，她可是也追了我们一路了，到了天亮的时候才摆脱了她。现在你的魔法能力消失了，再遇到她，我们可无力抵挡的。说着，杜伟指着那条龙。你的龙还能飞吗？薇薇安摇摇头，然后费力地对杜伟解释了一番。龙受伤了之后，即使没有外界的魔法帮他治疗，也是可以通过龙族自身的魔法缓慢恢复的，只是那速度比较慢，在龙恢复之前他无法再飞了。而这条龙受了那么重的伤，要想自发复原的话，没个一年半载沉睡恐怕好不了的。骑龙离开的念头落空了，杜维呢也只能叹口气，决定先到周围走走看看，先搞清楚这到底是哪儿。最好能走过这片林子到外面，运气好的话遇到一两个当地人问问清楚，然后再找一个最近的城镇。只是这头龙动弹不得，只能趴在原地休息，缓慢地恢复。薇薇安死活不肯离开他的宝贝。烈日，杜维无奈了，加上他现在心中觉得亏欠这小傻妞几分人情，对他也和气了很多，只能独自在周围探路。拆下一根木棍开路，杜维选了一个方向，朝着那个方向走去。他可不敢走太远，只是先探探路。不过呢，很显然今天的杜维很幸运，也很不幸。他计划先走出这片林子，然后能找到一两个当地人，最好是能找到一个城镇。走出林子的计划很顺利，因为他走了不到半个小时就走出来了，面前出现了一片开阔的大海。当走到最后一排树木，看见海滩的时候，杜维愣了一下。难道他们都一直飞到海边来了吗？杜伟也没多想，立刻掉头朝回走去，越走越觉得有些不对劲儿，心中不安涌现了出来。杜伟一口气跑回到薇薇安那条龙休息的地方，他顾不得自己喘息，对女魔法师大声地说道：快，你还能使用飞翔术吗？你快飞起来看看，看看周围的地形，快！薇薇安愣了一下，不过看着杜维气喘吁吁的却一脸焦急的模样，他还是照办了。女魔法师的魔法不灵了，风系的飞翔术最多只能维持大约十几秒的时间就不行了，不过十几秒也足够了。薇薇安飞了起来，飞到了足够高的地方，然后他几乎是一脸仓皇的从天上掉了下来。幸好下面的杜维接住了这傻妞，两个人一起跌倒在地上，女魔法师甚至倒在了杜维怀里。不过这次小薇薇安没有着急推开杜维，因为她这会儿已面无人色了。她发现了更可怕的事儿。
我们在一个岛屿上。这一天傍晚的时候，绊脚城的军民们正在努力地做着修复城墙的工作。就在此刻，城外远处大路上远远地扬起了一片尘土。在尘土漫天之中，一队骑兵朝着绊脚城而来了。这些骑兵都穿着帝国地方守备军的制式铠甲，到了城边之后立刻长驱直入进去。我要见你们的最高长官。骑兵的队长是一名帝国五级骑士，骑在马上沉着脸喝道。很快的，半边身子绑着绷带的斯潘骑士就被人架出来了。这个骑兵队长骑在马上看了斯潘一眼，他微微地欠了欠身子。尊敬的骑士阁下，我是里尔行省直属总督大人的第二骑兵团副团长戈隆。奉总督大人之命，从现在开始以绊脚城为中心，方圆300里之内的区域暂时划定为军事管理区，我接管这里的最高指挥权。说着，这个叫做戈隆的骑士扔过来了一卷文件卷。这是总督大人亲自签署的文件。总督大人也在附近吗？斯潘有些惊讶。戈隆骑士脸色很是难看，看了满身都是伤的斯潘骑士一眼，他叹了口气。不，总督大人在首府。骑士阁下，我有必要提醒您，您闯大祸了。帝国统帅部副总统领德蒙伯爵的长子在您的管辖地方遭到袭击失踪，总督大人得知之后非常的震惊，对于你的严重失职，我想你有必要做好一些心理准备了。这份紧急的任命文件是总督大人通过了魔法工会的传送魔法阵直接发送到春季操演的各支军队里。根据总督大人的这份任命，里尔行省的30000地方守备军都将停止这次春季操练，立刻以绊脚城为中心全方位的搜索那位罗林家的小少爷的行踪。而这次你上报的有魔法师公然袭击地方军营的事件，我想您也要做好一些准备了。很可能总督大人让您亲自赶往首府，他要你在审判时出席作证。您要知道，您的那份上报很可能引起帝国官方和魔法工会的关系紧张。斯潘骑士面如死灰一般，他知道自己在军队的前途恐怕已经完蛋了。自己负责看守的地方守备军营被一个魔法师袭击，还丢失了罗林家族的小少爷。尽管这种事情责任很难说是在自己身上，毕竟面对这种强大的魔法师，自己一个小小的四级骑士无能为力的。但是出了这么大的事儿，总要有人来背黑锅和承担责任，不是吗？本集第66集，没信心。斯潘骑士敬了一个礼，努力地挺直了腰杆，他身上还带着伤，这么一站直的话，疼得冷汗都下来了。可是他却依然昂然说道：多谢您的提醒，阁下，我将遵守总督大人的每一个命令，现在我就把这里的指挥权交接给您。还有，总督大人命我前往首府，我什么时候出发呢？现在。戈隆骑士看着斯潘，他的眼睛里面闪过了一丝无奈。奉总督大人第二份首令，绊脚城地方守备军骑兵副队长斯潘骑士因严重失职，暂剥夺副队长职务，绊脚城地方守备军所有军官一律降职半级，期待各位戴罪立功，用功劳来洗刷你们的失职吧。斯潘骑士，你必须立刻上路，总督大人希望你在明天晚上日落之前赶到首府。看着斯潘一身的伤，这位戈隆啊，忽然心里就是一动，他低声说道：斯潘骑士，我知道这件事情责任并不在你，看到你身上的伤，私下里我也认为你已经尽力了，我会把我看到的一切上报的。我也认为你并不是失职，而是事情远远超出了你的能力掌控范围。谢谢，我的确有失职的地方。好了，阁下，
罗林家族的罗伯特骑士就在城外守备军营里，我想您有必要去见他一面的。此外，没什么了。看着受伤的斯潘被士兵们脱下他的头盔和身上的帝国徽章，戈隆骑士不由得有一些心中感叹。斯潘啊斯潘，你知不知道你的那份上报引起了多大的后果？这件事情表面上看仿佛是罗林家的小少爷被一个女魔法师劫持的事儿，但实际上就算是罗林家的小少爷身份尊贵，又怎么能让三万地方守备军停止春季操演来寻找他呢？这件事情根源在于军方和魔法工会的矛盾。纵然魔法师是公认的可以凌驾于法律之上的超然群体，但是这次一名魔法师胆敢公然袭击帝国地方守备军，这种行为这种性质在帝国官方看来极其恶劣了。这是公然对帝国官方的挑衅，也是对帝国统治的挑衅。进一步说，甚至可以算是一种叛逆的行为，叛国的行为。为了这件事情，现在里尔省的首府总督部下幕僚们已经吵翻了天了。可以预见到的是，这份报告上报到军方统帅部之后将引起多大的反响。帝国首脑们一向对魔法工会凌驾于帝国法律之上的行为很是不满的，一向认为帝国赋予魔法师的权力太多了。而这次的事件将引起帝国官方和魔法工会的关系紧张，甚至听说皇帝陛下近年来对魔法工会也是颇有微词的。就因为上次南方海军的远征里面，魔法工会没有派出足够的魔法师支持军队。皇帝陛下有心思削减每年帝国对魔法工会的优待条件，甚至这次袭击事件刚刚报到里尔行省首府的时候，消息披露出来就引起了军队里军队官员们的极大愤慨。甚至在戈隆骑士出发之前，就已经有上千名帝国地方守备军的军官联名签名要求总督大人责令魔法工会严惩袭击者了。可是审判一名魔法师，而且还是一名高级魔法师吗？这可是帝国历史上前所未有的。送走了乘坐马车赶来的里尔行省首府的斯潘骑士，他虽然一身的伤，实在是不合适再这么仓促地乘坐马车赶路了，但是总督大人的严令压下来了，他也只是勉强支撑。戈隆骑士立刻带着自己的人接管了城防，然后分出人来迅速地加紧修复昨天晚上地震崩塌的城墙。随后他来到了城外的地方守备军营，见到了正在回来换马的罗伯特骑士。罗伯特这会儿也是一身的伤，不过这位骑士还是在努力地支撑着，他已经在周围跑了一天了，他的身子已经疲惫不堪，可是精神却依然坚韧，只是马匹却是根本受不了，只能回来换马。戈隆骑士立刻会晤了罗伯特骑士，双方交谈了一会儿，得知地方守备军已经集结前往这里进行大规模的搜索，罗伯特微微地松了口气。此外，我想罗林家族的私军应该也开始集结了，最迟明天下午，罗林家的轻骑兵队就应该能进入里尔行省了。这次的事情影响很大，我恐怕……罗伯特不愧是罗林家族的家臣，在这种豪门里的人当然耳濡目染，也知道一些情况，他立刻接口说道。是魔法师袭击军营的影响吗？是的，我带来的一千骑兵，后面的大部队还在集结，现在这里方圆300里的指挥权归我，可是说实话，我心里并没有多少信心，但是总督大人下了严令，必须要找到杜维少爷，因为……戈隆骑士看了看左右，低声说道：因为这件事情，总督大人亲自给我的密函里面说了，虽然影响很大，
但是想必上面的大佬们还不敢就此和魔法工会翻脸，最多只是趁机打压一下，不会有太大的动作。就连皇帝陛下恐怕也不敢贸然得罪魔法工会，只不过样子还是要装装的，也会发出一些公函去谴责一下，然后多半就会大事化小，小事化无。军方虽然遭到了袭击，但是却无人死亡，这点上至少还留下了缓和的余地。但是那位小贵族可就是关键了，如果说一句难听的，如果杜维少爷他有什么意外的话，这件事情恐怕就很难善了。罗伯特先生，我的话您明白吧？罗伯特略微地想了想，点了点头。如果杜威少爷有什么意外，甚至是，那么以罗林家族的身份，伯爵的长子死了自然不能善罢甘休，就算听说伯爵大人并不喜欢这个儿子，可是罗林家的少爷死了，就算伯爵大人不喜欢这个儿子，可是为了罗林家的面子，他也绝对会追究到底的，否则的话，数百年辉煌的功勋世家，伟大的罗林家族怎么能被人这么随意的侵犯和欺辱？如果连自己的儿子被害的事情都能忍的话，那么在外人看来，罗林家族的威严恐怕就摇摇欲坠了。本集第67集，毫无生命的小岛。站在家族族长的身份上，罗伯特知道伯爵大人肯定会追究到底的，而如果伯爵大人不松口的话，以罗林家族在帝国官方的地位和人脉，罗林家族的头领就能带动相当一批帝国官方的势力。到那个时候，如果造成了帝国官方和魔法工会的正面对抗，事情可就大麻烦喽。所以能否找回杜维小少爷，是这件事情能否平息下来的关键所在。魔法工会方面的回应如何？罗伯特问了一句。魔法工会？哼。戈隆骑士的语气也是有些不屑。看得出来，在这件事情发生之后，戈隆也是对魔法工会相当不满。这些家伙还能怎么说呢？里尔行省首府的魔法工会的回应是，这件事情他们会内部处理。听见没有？内部处理。公然袭击帝国军队，这是公然的叛逆和叛国行为，他们就一句简单的内部处理就完了。魔法工会一向对魔法师护短，他们所谓的内部处理往往都会不了了之。他们这些家伙都傲气十足，认为帝国无法缺少魔法师的帮助。哼。罗伯特沉思了一会儿，他忽然说道。各项骑士大人，我认为如果仅仅在周围方圆300里内寻找恐怕是不够的。因为那些袭击军营的女魔法师实力之强，远远超乎了我们的想象。我认为他们恐怕早已经跑出了300里的范围了，所以我建议。啊，我知道。虽然总督大人的命令上写的是300里，但是大人骑士也通过密函里告诉了我，范围可以适当扩大。就算出了里尔行省也没关系。他已经和周边地区的地方官们联系了，甚至你知道的。往东300里就是大海，总督大人甚至已经要求帝国海军的支持。我想，罗林家族在海军根深蒂固，这次我们得到海军的支持，肯定是没有问题的了。只是不知道杜维少爷现在怎么样了。杜维现在怎么样了呢？杜维啊，他不好，很不好。杜维的鞋子破了。脚上贵族那种小羊皮靴子很不合适，在林子里面这样不行。还有他那裤腿也被荆棘扯坏了。他用力地拄着一根木棍，棍子的一头被削尖了，这样不仅可以当作拐杖，也可以当作武器。现在身边强大的魔法师没有了魔力，自己也不过是个半大少年，两个人总要小心在这林子里会不会有什么猛兽出现。
虽然待在龙的身边是最安全的，但是两个人总要四处去看看，至少要找点吃的，还有淡水。在这岛上转了一圈，杜维基本上已经可以确定这个岛屿的大部分地形就都是树林。嘴巴里已干得快冒火了，可是让杜维着急的是，他们却没有找到一滴淡水。这里似乎也没有什么泉水或者是淡水小湖泊之类的。没办法，这个岛并不大，整体的地形看上去像是一个略微有一些扁的圆形。从东头到西头也不过是大约走个小半天就到了。按照杜维的估算，这个岛直径大概五里左右。一个不大的岛，这样的岛上万一要是没有淡水的话，周围摇摇头啊，只能叹息一声。现在的问题是，那条龙已经指望不上了，别想骑龙离开这里。而这个小傻妞也失去了魔力了，她的飞翔术最多只能坚持十几秒，就会一头栽下来。而周围可都是茫茫的大海啊，两个人都无法离开这个小岛了。如果找不到吃的喝的，那么最多两天，两个人恐怕就会死在这儿了。身后的薇薇安一脸可怜兮兮的样子，跟在杜维的身后，这女魔法师的心里惶恐极了。她落在这个陌生的荒岛上，一直以来仰仗的魔法也失去了，现在的内心正是极度的茫然和不安。而此刻呢，仿佛前面这个总是欺负自己的小贵族跟着他，才能让薇薇安感觉到有一丝奇异的安全感。所以当杜维提出要四处勘察地形的时候，薇薇安坚持着要和杜维一起去，尽管留在巨龙的身边那才是最安全的。就算岛屿上有什么可怕的猛兽，不过这个世界上恐怕没有任何一条猛兽敢接近巨龙吧。失去了魔法，走了小半天的路，薇薇安的脚都疼了，她怀疑自己的脚甚至可能磨出泡了。可是看了一眼那个面色阴沉的小贵族，薇薇安没敢说话，只是皱着眉头跟在身后。杜维虽然心里面有一些烦躁，不过呢，身后的小傻妞皱眉的样子，他也是看在眼里的。走了这么远的路，对一位身体娇弱的女孩来说，肯定是有一些吃不消的。唉，休息一会儿吧。杜维叹了口气，他用木棍把旁边四处打了打，确定草丛里面没有蛇之类的东西，然后扶着薇薇安坐了下来。薇薇安的脚疼得快掉下眼泪了，他一辈子都没想到原来坐下来的感觉是那么的好。杜维想了想，脱下了自己的外衣，飞快地撕成一条一条的布条递给了薇薇安。给，你的皮鞋鞋底很硬，走远了当然脚疼了，拿这些布包在脚上吧，会感觉软一点。谢谢。想了一下，薇薇安有一些脸红。我们能有办法离开这里吗？离开？杜维苦笑一下，他不忍再打击这个小女孩了。我们要先找到食物和水，其他的事情再慢慢打算吧。走了一天了，我现在可以确认的情况是，首先根据风向，我可以确认这是海上的春季季风，根据这些我可以确认我们是在帝国东海的一座岛屿上，然后根据这里的植被，我们应该还是在帝国南部，甚至可能就在里尔行省东边的海域上。还有，说到这儿，杜维的脸色有一些怪异。我很担心一个问题。什么？你发现没有？我们走了这么久了，这个岛的一半地方我们都走过了，可是我们没有发现一只动物，别说什么大的野兽了，就连一条蛇或者一只老鼠都没有。这仿佛是一个毫无生命的小岛，这里连一只动物都没有。
你听。本集结束，记得点赞分享。第68集，别废话。杜维抬起手来，放在了自己的耳朵旁，做了一个倾听的姿势。他的语气很是诡异。你发现了没有？这么大的一个岛，这么茂密的一片树林，可是却连鸟叫的声音都没有。这里不止没有地面的动物，甚至连飞禽都没有，这就太古怪了。太阳快落山的时候，杜维搜索终于有了收获。他在这个小岛的西边的林子深处找到了一个小水坑，这大概是雨季之后留下的积水坑。岛上面没有野兽，这个水坑所在的地方也比较背光。小杜维小心翼翼地检查了一下这里的水源周围，也没有找到任何野兽活动的足迹。品尝了一下之后，确定这坑里头是淡水，杜维放心了。两个渴了大半天的少男少女立刻不顾形象地扑倒在水坑边上猛灌起来。清凉的略带一点古怪味道的水灌进了干的冒火的喉咙里，杜维则是忍不住发出了一声惬意的叹息。那一丝清凉的感觉顺着喉咙滑下去的时候，整个人会舒服地打个哆嗦。喝饱了水之后，杜维立刻脱下了自己的羊皮靴子，在水坑里清洗起来。你在做什么？薇薇安眨巴着眼睛看着他的动作。洗鞋子，然后拿它盛水。杜维一边说着，手里的动作并不停。薇薇安则是露出了一个古怪的表情。盛水？用鞋子？当然，除了鞋子之外，你还能找到其他的盛水的器皿吗？你有瓶子或者罐子吗？既然没有，那么就只有用鞋子了。我的鞋子是羊皮的，防水性很好。别皱眉了，这是我们唯一的办法。我们还不知道要在这个鬼地方待上多久，我们不能留在这里守着这个水坑，必须到海岸边上去。如果你觉得我的鞋子太臭的话，你可以脱下你自己的鞋子来盛水。薇薇安还有一些发愣，杜维已经催促了。快点，除非你想明天喝我鞋子里的水。大概是后面的这句话刺激到了可怜的小薇薇安，她赶紧手忙脚乱地脱下自己的鞋子。女魔法师的鞋子也是皮质的，而且仿佛皮质比杜维的羊皮靴更好。脱掉了鞋子之后，女魔法师似乎有一些手足无措，她的脚上套着白色的袜子，只是已经染了鲜血。似乎经过了半天的步行，女孩的脚磨出了水泡，而且水泡也破掉了。很快的，女魔法师学着杜维的样子趴在水坑边上，飞快地清洗起自己的鞋子来。她狠狠地反复清洗了无数遍，最后呢，杜维有一些不耐烦了。洗上两遍就足够了，你洗那么多次干什么？鞋子脏。杜维笑了笑，看着这个单纯的小傻妞。喂，你看这个水坑不大，就这么一点水，你洗来洗去，鞋子是洗干净了，可是水却洗脏了，而你最后喝的也还是这些水。薇薇安愣住了，随后她扁着嘴巴，带着无限的委屈，把两只靴子装满了水站了起来。可是我们真的要喝这个吗？等到明天你口渴的冒烟的时候，就算是比这更脏10倍的水，你也会毫不犹豫地喝下去的。好了，现在我们回去。路上的时候，杜维依然拿着那只长木棍在前面开路，可是呢，走了一会儿，却是发现身后的女魔法师越拉越远了。杜维停住了脚步，皱着眉头看着她。时间已经不早了，如果太阳完全下山的话，这里会变成一片漆黑，我们走路就更困难了。你最好快一点，夜晚在树林里走路很难辨认方向的。薇薇安则是赶紧用力地点点头，加快了速度跟了上来。
可深一脚浅一脚地走了好几步，他却是忍不住流出了眼泪。我脚好疼。杜维皱着眉头走到他身边，低下头去看，女孩小巧的脚掌上已被荆棘刺破了好几处了，原本那细腻圆润的脚踝还有几根小巧的脚趾都沾满了泥土，还有丝丝鲜血。叹了口气，杜维有一些无奈，让这么一个娇弱的小女孩光着脚在丛林里面走，的确是为难她了。杜维冷着脸，把两只鞋子挂在脖子上，然后转过身去弯下腰。上来。嗯？我说上来。杜维背对着女魔法师，她的声音依然很是冷酷。快点，不要浪费时间。我背你回去。可是。没什么可是的。听着小丫头，我们要抓紧时间，天黑前回到巨龙那里。我们对这个岛还不熟悉，天知道这岛上有什么东西。现在你我都没有什么自保的能力，我们要抓紧时间。快，现在。别废话，上来。杜维严厉的声音让可怜的小薇薇安不敢再反驳什么。他立刻学着杜维的样子，把鞋子挂在自己的脖子上，然后乖乖地伏在杜维的背上。背着女魔法师走了几步，杜维觉得有些吃力，毕竟他的思维虽然是一个成年人，但是这副身躯却还是一个十几岁的半大少年，并且还是一个从小体弱多病先天不足的家伙。谢谢你。走了一会儿，背上的女魔法师忽然低声结结巴巴地说了句什么，她的声音很低，低得杜维差点都没听清楚，不过她只是哼了一声没说话。就这样，在这个荒无人烟的岛屿之上，夜幕降临了下来。可怜的小薇薇安伏在一个陌生的少年的背上，她抬头就能看见密密麻麻的树枝树叶的缝隙里露出那黑色的天空，低下头就能看见身下的少年在艰难的前进，还能听见杜维吃力的呼吸声。薇薇安忽然觉得这个老欺负自己、说话又狠又凶的小贵族似乎并不是那么可怕。回到两个人空难坠落的地方，那头巨龙还在沉睡。根据路上薇薇安结结巴巴的介绍，巨龙受伤之后陷入沉睡就能缓缓地恢复，这期间甚至不用吃喝，这让杜维松了口气。幸好啊，否则的话这点淡水还不够人喝的呢，哪里还能足够喂一头龙啊。本集结束，记得点赞分享。第69集，聊天儿。步履艰难地回到了两人的临时营地，杜维丢下了身上的女魔法师，自己也歪倒在地上，大口大口地喘着气儿。不行了，不行了。杜维大口大口地呼吸着，就仿佛垂死的人一样喘着气儿，全身酸软无力，他抱怨道：如果是从前，别说背这么一个小妮子了，就算背一个抱一个，我也能一口气跑上1000米。现在这个身体是差了太多了。身边的薇薇安被杜维摔在地上，这回他却并没有开口喊疼，他反而是一个咕噜坐了起来。看着杜维喘息艰难的样子，小傻妞忽然跳了起来，手忙脚乱地从一棵树上摘下了一片大叶子，然后静静地坐在杜维的身边，抬起小手努力地给他扇着凉风。杜维喘了一会儿，抬头看了看薇薇安：你干什么？我看你好像很累的样子，我给你扇风。薇薇安睁大了眼睛，很是认真地说道。杜维忍不住笑了，这个女孩子傻是傻了点，不过还真的有一些傻得可爱。谢谢了，不过难道你不知道现在是初春，天气还是蛮冷的吗？
杜维轻轻地从女魔法师手里面拿过那片大叶子，带着几分笑意看着她。好了，我们现在啊，要生上一堆火，不然的话，晚上会冷得受不了的。我们现在什么东西都没有，如果冻生病了，那麻烦可就大了。其实呢，晚上寒冷的问题并不难解决，两个人靠着巨龙睡就行。毕竟这头龙可是火焰龙，只是睡在这么一个庞然大物的身边，万一睡梦当中他要是翻个身，那两人可能就会被压死了。而且薇薇安恐怕也就会成为历史上第一个被自己的魔法宠物压死的魔法师了。杜维捡了足够多的树枝树叶，让女魔法师施展了火系魔法，一个小小的火球点燃了树枝之后，让薇薇安拿着火把，杜维抱着足够多的树枝，两人来到了一旁的海滩之上。杜维升起了一个火堆，他尽量把树枝堆得很高，篝火燃烧得也很猛烈。黑暗当中醒目的光，估计就算是在很远的地方也能看清楚吧。只希望能够有什么路过的船只看见这篝火，能派人过来，那样他们就能得救了。杜维叹了口气，这是他们的唯一的希望。做完了这一切，杜维已是筋疲力尽了，他四仰八叉地躺在海滩上，长长地叹息一声。这时就听到了咕噜咕噜的声音，杜维愣了一下，随后又听到了咕噜咕噜的声音。他坐了起来，似笑非笑地看着身边的薇薇安。对不起，我的肚子。旁边篝火把女魔法师的脸蛋印得红彤彤的，薇薇安有一些不好意思地捂着肚子。我有些饿了。唉，我也是，可惜目前为止我们没有在这岛上找到任何小动物，否则的话抓两只来在这里弄一个露天烧烤也不错。那么野果子呢？大概是饥饿让女魔法师的思维变得聪明了些。你看看周围，哪里有什么果树啊？就连那种浆果丛都没有，只有树叶和野草，否则的话我还要你提醒吗？那么鱼呢？海里有鱼吧？他可怜兮兮地看着杜维。杜维耸了耸肩膀看着薇薇安。你会游泳吗？女魔法师摇摇头。杜维苦笑一下。我也不会。我和你一样是一只旱鸭子，下水捉鱼这种本事我是没有的。而且白天的时候我已经在海岸边上寻找过了，只找到了一些空的贝壳和海螺。除非你的胃能消化掉坚硬的贝壳。可是我好饿。薇薇安可怜地撇着小嘴儿，她眨巴着眼睛看着杜维。我也没办法，先睡一夜吧。明天天亮的时候，我想办法弄一根长树枝了，在海边看看能不能在水浅的地方找到鱼。现在不行，现在天都黑了，我们都不会游泳，万一淹死了就完蛋了。薇薇安叹了口气，她只能乖乖地坐了下来，不经意地她坐在了杜维的身边。杜维笑了笑，说说话吧，聊天能忘记饥饿。我们还没有正式地了解对方呢，说起来现在我们也算是患难之交了。怎么才算了解？比如说。杜维想了想，他抱着膝盖看着天空之上的星辰。比如说你年纪这么小，好像并不比我大吧，你是怎么成为大魔法师的呀？这可是一件很了不起的事情啊。我也不知道，我从小就和老师在一起，我从没出过门，这是第二次。薇薇安也学着他的样子抱着膝盖轻轻地叹了口气。杜维侧过头来看着这个小傻妞，他突然笑了。其实啊，
你说话的嗓音还是蛮好听的，甜甜软软的。如果你说话不结巴的话，那就更好听了。对不起，我不是有意的，我从小就不太会说话。薇薇安的脸就是一红。其实，越是口吃，就越要多说话。任何事情做得多了，自然就好了。好了，和我说说你，你是怎么成为八级魔法师的？你这么小的年纪，取得这样的成就，恐怕在整个帝国都是独一个吧。嗯？他一脸茫然地看着杜维，杜维则是叹了口气，苦笑一声。喂，我在夸奖你啊，你至少也给个反应吧。对不起，我。哎，傻妞，你好像除了魔法之外就什么都不懂吗？随后杜维很有耐心地和薇薇安聊了一会儿，薇薇安吃力地告诉了杜维一些自己的情况。他薇薇安杨从记事的时候就跟着自己的老师一起学习魔法，只是他的老师的身份任凭杜维怎么问，这小傻妞是咬紧了牙关不肯透露半个字儿，就连杜维套话都套不出来。姑且就当作他的老师是个世外高人好了。本集结束，记得点赞分享，下集。第70集，瑟瑟发抖。薇薇安从小和老师一起住在一个隐秘的地方，据他说，也是在一片深山之中。十几年来，薇薇安只出过两次门，除此之外，几乎所有的时间都留在家里面研习魔法。他每天所有的工作就是学习各种魔法知识，背诵各种各样古怪、艰涩难懂的魔法，还有就是帮那位老师洗洗衣服。杜维笑了。洗衣服？你也会洗衣服吗？这么柔嫩的小手可不像是会做那些家务的呀。他顺手拉起了薇薇安的小手看了看，薇薇安脸涨得通红，也不知道是因为杜维不信他的话，还是因为被杜维拉着手而害羞。我会的，我可以用魔法来洗，只要下一个咒，衣服就能自己洗了。哦，那岂不是和洗衣机一样？杜维心里一动。薇薇安两次出门，第一次就是被他老师带着到燕京魔法工会的总部，在那里参加了一次秘密的、不公开的魔法等级考核。这次考核之前，他的老师曾经说过，要让魔法工会的那些个傻瓜们把眼珠子都瞪出来，让他们知道他培养出了一个多么了不起的天才。而结果呢？魔法工会负责那次考试的几位魔法师的确都差点把眼珠子瞪出来，因为从魔法的角度来说，薇薇安确实是天才，而且还是天才中的天才，一个14岁的八级魔法师啊，几乎是翻遍了魔法师的整个历史也不曾有过。薇薇安有一些不好意思。那是一年前， 那些魔法师原本要让我留在第一燕京，可是老师他说家里的衣服没人洗，所以还是带我回去了。哼，你的老师是不想让你被魔法工会的人拉拢走。一个八级魔法师在任何地方都是一个举足轻重的大人物了，就算是魔法工会里能有几个八级以上的大魔法师。哼，唉，而且你还这么年轻。杜维当然不会像薇薇安那么单纯。薇薇安眨巴眨巴眼睛，他不太能理解杜维的话，不过他很快开心了起来。嗯，那次考核我通过了，老师很高兴，他送我一个礼物，就是烈日那条龙。嗯，薇薇安说起了自己的魔法宠物，立刻神采飞扬。就是他。他的老师到底是什么人？居然拿一条龙来送礼。
这可不是什么猫啊狗啊，这是条龙啊。杜维叹了口气，而薇薇安在老师隐居的地方又足足待了一年，每天依然是学习魔法和洗衣服。之后最近这次出门就是他第二次来到外面的世界了，就是为了抓回逃跑出来的那只恐惧幻妖，那是他老师的宠物。等等，杜维忽然跳了起来，他脸上有些兴奋，看着薇薇安。那只幻妖呢？还在你身上吧？薇薇安点点脑壳，他解开了自己的袍子，小幻妖被关在一个笼子里，挂在了薇薇安的腰上。杜维的眼睛里放出了饥饿的绿光，吞了一下口水。哇，肚子呀肚子，这下你有救了。喂，小傻妞，我们可以不用饿肚子了。这个小东西肉乎乎的，看上去很是肥美啊。虽然这里没有什么佐料，不过剥了皮之后烤上一烤，味道应该还是蛮不错的。薇薇安眨巴着眼睛，好半天才明白杜维的话，忽然就尖叫出声。管不了那么多了，我们都饿了一天了，再饿下去明天大家就都没有力气了，而且还不知道能不能捉到鱼呢。不行，不要吃我的啾啾。薇薇安奋力地把小笼子抱在怀里，死活不让杜维去抢。哼，那就吃你的笼，那么大的块头，割下一块肉来吃一下它也不会死吧。吃龙？薇薇安觉得自己快晕过去了，他刚觉得这个小贵族好像人还蛮不错的，转眼之间怎么在他面前出现了个恶魔呢？吃龙，万能的神呢、饶过可怜的小薇薇安吧，我这一辈子还没听说过谁敢打一头龙的主意，而且还是把它当成食物。不要吃我的烈日，不要吃我的啾啾，爸爸妈妈。眼看着杜维恶狠狠的样子，薇薇安又施出了眼泪攻势。杜维无奈看着哭泣的小傻妞，他只能摇头。这也不行那也不行，好吧，今晚就先由着你了，明天我试试看去抓鱼，如果明天抓不到鱼，那么我们也不能活活饿死吧，自己的命都没有了，那就什么都别谈了。如果实在没办法，说什么也只好先拿这只幻妖开刀了。这一刻哭泣的不只是薇薇安，就连笼子里的肉球一般的那肥胖的小幻妖，这种高级魔兽能听懂人话的，听到了杜维的宣言也不禁吓得瑟瑟发抖，一对豆大的眼珠子傻傻地看着杜维，肥胖的身子缩成了一团在发抖。听了杜维的话，薇薇安稍微放下了一些心，不过他心里头赶紧祈祷。万能的神呢，保佑可怜的小薇薇安吧，让这个恶魔明天能抓到几条鱼吧。哦，不，我不是可怜的小薇薇安贪吃，只是为了保住啾啾的命啊。如果可以的话，小薇薇安可以不吃鱼，或者就少少的吃一条好了。求求万能的神，可是我也好饿，薇薇安也好想吃鱼啊。早上醒来的时候，篝火已经不知道什么时候熄灭了，火堆上还有一丝淡淡的烟雾，杜维感觉到有些凉，他动动身子，却是感觉怀里有什么东西，低头一看，原来是薇薇安不知道什么时候钻进了他的怀里。小魔法师睡得正香甜，只是也仿佛有些冷，身子缩在一起，两只小手甚至探进了杜维的衣襟里，试图汲取了一点点的温暖。想来是他睡梦之中太冷了，自然而然的就是熟睡之中按着求暖的本能钻进了杜维的怀里的。本集结束。